家好，我是华人健康网总编辑黄曼莹。最近天气变冷了，小心心血管疾病找上门了，所以医师都会来呼吁大家要注意，尤其像是脑中风，还有我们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心肌梗塞。我们今天呢非常高兴邀请到坐在我旁边的是国泰医院心血管中心心脏科主治医师苏彦博苏医师。苏医师，我们跟大家先打个招呼。曼莹你好，各位华人健康网的观众大家好。心肌梗塞为什么要叫心肌梗塞，而不是说是血管梗塞、动脉梗塞呢？所以它的一个定义到底是什么？心肌梗塞发生的位置一开始确实是在血管造成的阻塞。我们讲的血管呢，指的是这个心脏的冠状动脉。那冠状动脉它是沿着这个心脏的表面这样子走在心脏表面之后呢，再深入，大概它主要有3大条。3大条。那3大条血管呢，它会有很多细小的分支出来。那这些分支到最后呢，它的循环会进到这个心脏的肌肉里面去。当这个血管发生病变而造成阻塞的时候，这个血流不通，对，氧气到不了这个肌肉。我们讲说土石流来了。对，那这个肌肉呢得不到氧气，就好像人窒息一样，它就会开始坏死。对，那这个时候坏死之后就会影响到心脏功能。那当然心脏就直接跟这个所谓的性命有关。其实心脏它就是一大团的肌肉，它里面分成4个腔室，经过压迫就好像气球把它一挤，把这个血挤到全身。那这个循环的系统只要受到阻碍，那最常见的心肌梗塞就是因为它的心脏肌肉因为缺氧了，缺氧之后呢，它就没有办法正常的活动，可能会坏死。那坏死之后呢，它基本上血就打不出去了。对，打不出去，你可以想当然，打不出去很简单，就是直接讲就是休克。严重的话就是猝死，因为它主要发生问题的部分呢，还是在这个心脏肌肉。所以我们还是说它是一个心肌梗塞。成因大概可能会有哪一些高风险的问题？好，最常见的阻塞都是由这个血管的退化，那里面呢会开始有这种脂肪的斑块，慢慢的在里面堆积。那可以想到一个小小的管径，是慢慢里面有东西堆之后，它的管径就越来越小，就好像你的那个家的排水管。藏污纳垢久了之后，它就会变小。一般来讲，一开始，那个不叫做心肌梗塞，那个叫狭心症。就是病人会开始有一些缺氧、会痛的症状。我们大概阻塞到70%左右会开始有症状。那所谓的心肌梗塞，通常就是它突然整个完全被塞死，完全没有血流通过去。因为各位可以想象，这些脂肪斑块它并不是一个很稳定的结构，它就好像你的青春痘一样，有朝一日它不小心一爆开，里面东西跑出来，它和血小板结合之后，立刻就变成一个血栓。那这个血栓就把这个血管一塞，就整个就塞住。那这个时候就会所谓的急性心肌梗塞。好，这个属于这个脂肪的问题嘛？大部分是它的原因。那跟你这个血管，我们讲说血管的那个怎么讲弹性或是钙化程度有没有关系？根本的原因大概都是还是因为这个脂肪的堆积，造成它这个血管呢开始有发炎。那发炎之后呢，就会有我们刚刚讲的，就是弹性变差。然后就是脂肪斑块变多，这些陈旧的斑块有的会变硬，变老，变硬，那就会有钙化的一个现象。对，那有少数的人是属于先天，就是说他的这个血管的内壁它就是天生脆弱，它会造成所谓的直接剥离。那这个是非常少见的动脉剥离，这个状况非常的少。我们大概每年每10万人当中，大概有50个人左右会发生所谓的心肌梗塞。那我们现在大概有2000万人嘛，对，你这样换算起来，就是每年大概至少5000多个人会有心肌梗塞发作。年轻的人变多了，以往大概所谓的年纪大一点，大概是55岁以上，就是说开始有一些中老年的现象出现的人，才会有这个心肌梗塞的问题。这几年这个年龄层大概下降了大概1到2岁左右。有人形容就说这个从下巴、肩膀胸痛、胸闷到胃都会痛，为什么这个幅度这么大？那范围这么大是怎么回事啊？心脏它的位置这一个拳头大小的这个器官它大概就是在心脏的中间偏左边。当它坏死发炎的时候它这个神经的分布有可能牵连的位置可以到上腹部。可以到下巴，可以到后背，可以到肩膀，到这么多地方，甚至到手，所以就是说，有些人的感觉，他就会除了胸部的压迫感、疼痛感之外，
有些人可能会牵连到下腹部做表现，以为是胃痛，对，有的甚至会呕吐，你会以为是肠胃炎，那有些是会牵连到下巴，就以为是牙齿痛，那有些会牵连到后背，那有些牵连到肩膀或者是左手，但是主要大部分都还是以这个心胸的这个部分的一个压迫感的疼痛为概，它并不是这种尖刺的痛哦，它是一个压迫性，好像一个石头把你压住胸口，大石头压住，喘不过气来的感觉，是。好，那这种疼痛你有时候同时会并发像是冒冷汗，那当然最严重的，因为你可以想象就是说到最后休克血压低，是，那这个时候呢，有些人被发现的时候，就是猝死。那我们透过什么样的一些检测方式，或是有哪些必要的检测项目是要做？其实诊断只需要一张心电图啊，这么简单吗？对，因为急性心肌梗塞当血流完全阻断的时候，那心电图会有一个快速的变化，这种变化情形又伴随典型的心绞痛症状，我们甚至不需要抽血检查，不需要做，我们就直接会启动心导管，直接要赶快把这个血管打通。是。对，因为这种病人死亡率很高，我们要抢在病人到院到门打通血管，要在1个小时左右完成。那有一些比较不典型的，要塞不塞的那这种的有时候呢，它就会伴随其他的，例如说 X 光上面我们会看到肺积水的现象，肺积水。再来就是我们现在急诊呢，其实有很先进的抽血的工具，我们可以验它的心肌的酵素。这个酵素呢，它在心脏受伤的时候会快速的上升。我们最担心就可能是会发生这种心律不整。我们最怕的是心脏的功能直接停止，有时候可能是心脏完全不跳，它连动都不动。对，那就会造成休克啊等等的。那心律不整呢，严重的心律不整，其实它也等于心脏完全没有功能。那这个也是一个危险的这个并发症。心血管的高风险群大概包含几个啦。第一个就是年纪，男生大概超过45岁以上，45岁。那女生，停经或是超过55岁以上，抽烟，抽烟是一个非常危险的事情。糖尿病、三高，高血脂，高血糖，然后再就是你少动，不运动的人，那这些都是属于这个有心血管风险的这个高危险群。女生的荷尔蒙其实在有分泌的时候，其实对心脏血管是有一个保护的效果。那当停经之后，因为这个荷尔蒙没有了，那你又有年纪了，那又有这些三高的风险等等的，都会对这个血管产生伤害。已经发现他在路边倒了，对不对？路倒了。那当别人在发现他的时候，到底应该当下做什么事情？无论如何，就是要想办法把病人送到医院，先送到医院，这是最重要的事。这类病人他最需要的，就是一个快速高品质的急救。所以为什么在现在政府常在推广 AED 的使用啊，然后就是全民 CPR， 希望大家都可以学。这样的目的就是说有这一类路倒猝死的病人，他可以快速的接收到可能有的治疗，很快速的送到医院了。这个时候呢，一般来讲，急诊医生会做些什么样的动作？第一个就是快速诊断，我们第一件事就是会立刻联络我们心脏科医师，评估要不要启动所谓的紧急心导管，直接把这个塞掉的血管打通。对，就是要抢时间把血管快速的恢复原本的血流。这件事情是在急性心肌梗塞里面很重要的一环。那当然就是急诊室还有很重要的就是要给合适的药物。我们需要给这种抗血小板的药、抗凝血的药，这避免这个血栓再生成。支架的目的很简单，就是说我们当血管透过像是气球扩张的方式，把这个血管撑开之后，那当这个气球收回来，它这个土石又砰砰砰又同时又崩落下来，或者是说你撑开的时候呢，你内皮会受伤，内皮会破裂，等于也是一种崩塌的方式啦。那这个时候你等于是你撑开了之后，你没有一个支持的力量，它这个血管很容易又再塞住。这个时候我们就需要用一个支架把这个血管撑开来。那这就是金属支架的这个作用。那后面呢，当病人开始恢复的时候，会发生一个问题，就是说，因为你撑开是在身体里面等于是放一个外来物，对，金属。这个外来物也会对这个血管呢身体造成刺激，本身就会引发一些发炎，造成血栓。再来就是说，它会增加这个内皮的增生，未来这个支架会再度狭窄。所以随着科技的进步，我们现在就是说，除了把这个支架放起来之外，这些支架上面还有涂布特殊的药物，这些药物可以让这个内皮在长的时候长得慢一点。对，所以呢，它未来当它恢复之后，这个支架再发生狭窄的机会就会大幅的降低。原本会伤害血管这些因子，在发生心肌梗塞之后，
要更强化的去治疗它，然后甚至要治疗到很严格的标准。这样子才对，这样子才可以真正的去预防下一次的心肌梗塞，而不是放支架。我到底日常要注意哪一些保健的部分啊，或者说从哪些地方做好控制？最简单的方式就是定期的健康检查，去看看就是说你是不是可能有不知道自己有高血压、高血糖、高血脂的这个部分，千万不要抽烟、减重，因为体重包含的后面就是血脂肪，就是全身的发炎，维持适度的活动、运动。对，饮食最重要的当然第一个就是控制不要有过多热量的摄取啊。心肌梗塞它的元凶都是因为胆固醇太高吗？精确的来讲，它应该是指说不好的胆固醇在血管壁内的累积，所造成的这个血管的这个病变。所以我们现在关注的是属于低密度的胆固醇，坏的胆固醇。发生心肌梗塞的时候，这个自救法要用力咳嗽。结论就是没有办法，它可以改善一点点这个所谓的心跳变慢造成的症状，但是当你的心肌梗塞这件事情没有被处理的时候，对，它后面还有很多各种危险的症状都没有办法被改善。再来就是说呢，你基本上它能够改善的时间也就是只有那一点点，但是你心脏的受伤是在持续的。今天真的非常谢谢国泰医院我们一般心脏主治医师苏彦博医师跟我们这么精彩的分享。那我们希望观众朋友们下次再继续锁定我们精彩的健康话题哦。我是华人健康网黄曼莹，那我们跟苏医师是不是跟大家一起打个招呼？好，谢谢大家平安。好，那我们下一次再见喽。好，拜拜。拜拜。没有最健康，只会更健康。快上 LINE 加入好友 Top One Health。